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时光。昨天没出公推啊，狮子头昨天是三红两黑，有一场红半，红的几场水都偏高，所以还是拿下半场。刚开始的三场全都稳稳拿下，最后两场都输了，有点可惜。五大联赛最近热度球队爆冷的情况比较多，操盘思路难以琢磨，也提醒大家注意。狮子头近十天九天红单，近二十天十七天红单，近百场持续发挥。今天带来一场荷甲联赛。PSV 爱因霍温 VS 奈梅亨，亚洲机构开出奈梅亨加 2-2.5 球，赔率为 0.92， 实际测算值在 0.86 附近。客队首先出现了一个高期望值的投注机会，主队赔率偏低，机构寻求在低赔方向向主队方向吸收更多资金。周六会出现大批非专业球迷投注，这些球迷的通常投注特点是上盘大球，机构也借此设下陷阱，此时选择更具期望值的下盘往往更有盈利空间。本场主推奈梅亨加 2-2.5 球胜。